以下您会听到的是每逢星期六晚上九点到十点，在短波31米99.75千赫播出的马其顿的呼声、新希望和妇女之光节目，请留意收听。天华弟兄，感谢主带领我们再次在空中相会，欢迎您经常按时收听马其顿的呼声这个节目。今天我们要继续思想约翰福音第4章36节，请听我读出。约翰福音第4章36节是这样记载的：收割的人得工价，积蓄五谷到永生，叫撒种的和收割的一同快乐。听众朋友，我们在过去几个节目里面已经分享了有关收割的人得工价。我们提到在审判的那一天，就是众圣徒被审判的时候，我们称之为基督审判台。耶稣不是审判我们的罪，而是我们为他所做的事工。我们基督徒都渴望着基督审判台的来临，但那一天也有很多草木禾秸被烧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3章11节教导我们说，因为那已经立好的根基就是耶稣基督，此外没有人能立别的根基。我们要留心我们是怎样建立根基的，因为我们所做的一切都应该以耶稣基督为根基。除此以外，我们也要小心使用合适的材料建造根基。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3章也给了我们一些教导，就是那些带着错误动机来侍奉上帝的人，他们所做的就好像是草木禾秸。无论他们所做的有多好，如果他们只希望得到其他人的赞赏，那么他们所做的一切都没有价值，得不到耶稣的奖赏了。耶稣曾经也这样谈论法利赛人的工作，因为他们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得到人的赞赏，而不是为了荣耀上帝。所以如果你做的一切是希望得到别人的赞赏，那么他们对你的赞赏就是你的奖赏。这就好像使徒保罗所说的，是用草木禾秸来建造根基，不会长久的。
但如果你为上帝做的一切是建基在基督耶稣身上，让主耶稣得着一切的荣耀，那么你不断的建造，耶稣就得着更大的荣耀。这就好像使徒保罗所说的，是用金银宝石建造的根基，可以存到永恒。听众朋友，当这些材料被放进火里烧的时候，就可以得到净化，使它们更有价值。但是当我们把草木禾秸放进火里烧的时候，就会把它们烧掉。在这里，使徒保罗以火来分辨哪些是有价值的，哪些是没有价值的。那可以经得起火炼的，就是上帝喜悦的工作，可以存到永恒，得到上帝的奖赏。那么你为耶稣抢救回来的灵魂，他们已经得了永生，所以这是一种有永恒价值的事工，可以经得起火炼。我们要一块的成为你国度里面的子民，一起得到喜乐的冠冕。求耶稣帮助我爱关怀我身边的人，求耶稣帮助，奉耶稣名字祷告，阿们。好了，听众朋友，这次的马其顿的呼声节目就在这里结束，谢谢你的收听。如果你对上面所谈的内容有任何回应，欢迎来信跟我交流，你也可以通过电邮或短讯跟我联系，请留意我们电台播报的联系方式。好，愿上帝与你同在，再见。有一种我们听了节目，可要互相分享心得哦。一定一定。环球广播电台，见证主恩常在。新希望节目，我是你的属灵伙伴赵生，就是照亮的照，生命的生。今天我们要查考的主题是权衡确据。我们今天要查考的经文是在约翰福音9:24-34。朋友，如果你身边有圣经的话，请你和我一起打开圣经，翻到约翰福音9:24。但是还有第三个现实，确定性是通过接受影响而来的。所做的事自有其明证，打开双眼不是罪人的工作，每个人都应该能够承认，这是拿撒勒人耶稣所做的真实的神迹。指责那个人是耶稣的门徒的人们不会承认发生了什么，他们坚持认为施行了神迹的那个人因为是在安息日做的，
所以必然是个罪人。但是这个人开始向那些本该知道的人讲解，他说，他开了我的眼睛，你们竟不知道他从哪里来，这真是奇怪。我们知道上帝不听罪人，但是这个人开了我的眼睛。当然，效果必须令人信服，确定性来自承认。九，搜寻我们的微信号，你可以发短信到178-179-4169，更可以发电邮到 abc@twr.org.hk。欢迎您随时收听我们的节目。今天每天晚上北京时间19:15，透过短波25米12160千赫播出新系列的空中人讯节目。上个系列的节目对我帮助挺大的，我到现在还记忆深刻。太好了，每天都可以听空中人讯，我们每天一起听吧。好啊，到时你来我家。